选手谢婉云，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题目是行动。今年婉云参加了全世界规模最大的美发比赛，这个发型比赛，它是6年来只有1次的。这个比赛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不可能的任务，因为它必须要在业界资历相当丰富的人才能够参加。那也因为这个比赛，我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，在公司我每天都留到3更半夜，我不断的靠着我坚强的意志力和行动力，终于让我在这个比赛得到了台湾区的冠军。这个冠军得来非常不易，因为这段时间我每天在公司基本上一天就是只吃1餐，而且我知道在台湾的美发教母吴依林老师，当初他就是在这个比赛得到第1名的冠军，所以奠定他在美发业界的一个地位。未来婉云也期许自己可以在美发产业成为一位非常知名的发型达人。行动到底有多重要呢？行动它可以帮助我们完成梦想，它也可以让我们的生活更精彩。如果空有行动，但是我们却没有如果空有梦想却没有行动，你会发现梦想将会离你越来越遥远。大家还记得去年的金口奖题目未来吗？当时婉云我定立一个目标，就是当个美发讲师。你们相信吗？我真的做到了。短短的时间内，我订立了行动表，让自己训练我的口才，提升我的专业度，然后参加了讲师甄选。因为我的努力，他们看到了国外的老师认定我的教学魅力，还有我的台风，所以我现在已经是国际的美发讲师。未来我也会继续努力，虽然这只是个开始，但是我不会放弃我想要的教育理念。在我的美发生涯中，我也很谢谢帮助过我的人。然后这段时间，其实我压力非常的大，因为了实现更多的目标，我不断的让自己投入了很多的心血，不管是在新秘，还有我的发型工作，甚至是讲师，还有金口奖比赛，甚至发型比赛，还有公益活动，甚至所有的训练课程，这些事情全部都压着我喘不过气来。后来我寻求贵人的帮助，寻找压力，我的压力真的大到没有一个出口，所以后来我的贵人告诉我，如果你要把你的目标一一的完成，你必须要把你的时间规划好。时间我们必须要去好好的掌控分配，先后顺序也都要把它厘清出来，然后我们可以设定短期、中期、长期的目标，一一的去执行，来帮助我们实现未来可以更完整，让这个行动可以更踏实。所以如果我们要完成梦想，除了行动以外，时间的掌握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后来有一次在网络上，我看到了一个影片，那个影片里面是一个设计师，他在帮流浪汉剪头发。当时我很羡慕，我在我的脸书分享，结果我们会长他看到之后打电话给我，他问我说要不要即刻的行动。当时我很害怕，我说在台湾这样不会很危险吗？他告诉我，只要婉云你想要做的，有什么做不到的吗？后来我听了他的建议，他也帮我去寻找这些街友，但是我们会长去找街友的时候，还被这些街友怒骂，告诉他请他滚蛋。后来会长告诉我，这件事情真的没有办法去完成，但是不死心的我，后来还是跑去火车站。我看到了一群街友，我上前问了他们，我说可以帮你们剪头发吗？他们跟我说不方便，甚至不想理我。
但是后来我不死心，我就跟他们说，过年要到了，如果我们可以剪一个清爽的头发，是不是会更好呢？他们看到我很有诚意，后来就让我剪。一个剪完之后，他觉得他整个人变了，旁边的人大家都一直给我剪，我就这样一直从白天剪到天黑。我看到他们脸上露出来的喜悦笑容，我就觉得今天我这一次做的这个行动，让我觉得非常的具有意义。我也很感谢我的会长给我这个机会，因为有了这个机会，我也发现我有感染到身边的人，甚至还有路人侧拍了我，他们在网络上找到了我，把这张照片给了我，然后给我加油打气，我才明白原来我单纯的想要去完成这件事情，就无形中影响了大家。所以我想要呼吁大家，就像张新桃所讲的，服务人群是人生最崇高的工作，我们不应该只是追求人生的财富地位而已，更应该要拿出行动力去帮助身边有需要帮助的人，这样子我们的生命才会更丰富、更精彩。也期许大家拿出你们的行动力，去帮助所有身边需要关怀的朋友。时间报告6分30秒。，6分30秒不扣分。还要这个。我们请14号林伦璇上台。大家不要害怕，刚刚的飞弹危机，我已经帮各位解决了。行动就是这样子。各位评审、主席，大家好，我是各位午餐前的压轴参赛者，钢铁英雄。行动是什么？行动有很多的意义，其中第一个就是，假如你不马上行动，你就有可能会造成国家的危机，你就有可能会让别人上了头条新闻。另外一个，我告诉各位一个小秘密，人啊，如果行不了，不想动，就会慢慢的死去。我有一个好朋友叫做马云，他已经来了很多次了，他很爱唱阿里巴巴。他曾经说过几句话：人啊，没有彩排，每一个时刻都是现场直播。他也曾经说过，再烂的计划，透过大量的行动，都还是有可能成功的。在行为科学的理论当中呢，每一个人要有一个好的结果，通常一定是非常有一个好的想法，之后你对这个想法有了感情，有了感动，你再去行动，接着呢才会有好的结果。我曾经有一个梦想，那是一个博士梦，但是我出社会，有了孩子，有了事业之后，大家都知道那个要再回去校园里面是非常非常的累人，非常辛苦。但是我每天都在想这件事，我好想读博士，我好想要自我成就，我好想要往前走，每天都在想这些事情，想着想着，我终于去做了。在快要40岁的前几年，我考上了博士班。
此时此刻正在说话的我，是中正大学企业管理所策略管理组的博士生。另外一件事情是，行动啊，不能乱行动。如果你不知道核心价值，乱动、乱跑、乱做，那是有可能会造成偏差的。在轻商的核心价值里面，家庭、事业、轻商，要的就是要我们能够懂得选择，学会选择的艺术。身为一个钢铁英雄，有时候可能会累，可能会难过，有时候家庭跟事业没有办法兼具。但是家庭、事业、轻商这个核心价值，当你在轻商会之后，你会知道如何去分配。所以很幸运的，在过去的3年内，我跟我老婆也创了3家企业，持续的努力的打拼着。当我考上博士班的时候，我的好朋友告诉我一句话：你想不想参加轻商？我眉头动也没动，说好，我参加。入了会之后，我的好朋友另外再告诉我，你要不要参加金口奖？持续的学习，持续的锻炼。我眉头动也没动，说好，我参加。于是我跟我的好朋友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磨练，在兄弟姐妹们的支持下，我得到了去年金口奖英文组的冠军，也在今年度代表台湾参加亚太大会的英文演讲比赛。这些事情呢，其实告诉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平衡。家庭、事业、轻商，你如何去布局，如何取得平衡，这个才是在轻商里面最重要的课题。你如果不知道为何动而动，你如果不知道怎么样去分配你的价值，怎么样去锁定你的目标，很有可能会迷失自己。同样是在轻商会，有各式各样不同的风格，各式各样不同的走向。我很幸运，在轻商来了轻商，让一个屏东孩子，不富有的屏东孩子，可以站上国际的舞台。外在世界跟内在世界最大的连结，其实就是行动。你有很好的想法，很好的计划，如果你没有表现出来，别人怎么会知道呢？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就是，行动会累，行动会难过。这个时候，去找你的轻商兄弟姐妹们，互相诉一下苦，拍拍彼此的肩膀，说不要怕，我陪你，我们一起走一段。当你行动的力量再起来的时候，你会大声的讲说，虽然我很害怕，但是我依然采取行动。我的演讲到此结束，谢谢。